我差点就该做了，差点就晚进不帮他逃兵，是不是？玄宇，我不管，我就想跟你在一起。 只剩下你在这里，让我一个人了。所有人都不搭理我，叶家他们都不搭理我了。你认识上我一个人在这里吗？你哭什么呀？就这点出息！我就只有这点出息。我爱你，你不要离开我，我要跟你在一起。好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我们在一起，我跟你在一起。 我不糊弄你啊，我们在一起，我就跟你在一起，永远不分开，好吗？别哭了，别哭了，不哭啊！知道吗？这一年我白天卖内裤，晚上卖酒。 玩命攒钱，其实我是想为我男朋友做改变的。反正你当不当我是你女朋友无所谓，我当真就行。心痛到无法呼吸，只因你，竟然会莫名爱上你。在这茫茫人海里，难道是天意让我能再次遇见你？ 这一次我鼓起勇气，好多话要表明，我像你一样不愿意轻易就放弃。就这么多年，这么简单？慧，别，你们继续，挺煽情的，真的。小薇，对不起。 我爱的是他，我知道，看出来了，胜负已经分出来了，本来就是公平竞争嘛，挺好的，明明白白，不拖泥带水的，真挺好的。小薇，闭嘴。 其实我不帮肥哥卖酒，是为了帮你卖酒。像我这样子的人才，应该为你这种经历过历史沉淀的人发光，这才对嘛。小琪不是回老家了吗？你就把他的那份工作给我呗。开个小铺不是挺好的吗？干嘛呀？ 我是觉得，我身边要是缺少了像您这么有厚重感的男人，会迷失方向。索哥，我离不开你，真的。顾小薇，我就不明白了，是什么让你变得如此的没脸没皮呀？
这里让我迷恋，不行吗？酒吧，酒吧这种地方，一般人让他消遣，二货拿他当寄所，只有贱货才会迷恋他。哎，我这全都能听见，你这话挺伤人的。自己尽量变得坚强，可是谁知道败给了一场眼泪，败得我一点立体感都没有。可笑吧，有意思吧，坚强了就不会哭了，结果爱情就是因为你坚强了，把你抛弃了，不要你了，走了。他觉得我可以经历得起孤单，其实我害怕得要命。 Love Yes，To love. 你知道师大分给沈宇的宿舍在哪儿吗？哪啊？筒子楼。那座鬼楼，你知道筒子楼是怎么成为凶宅的吗？先后有人在里头自杀，所以成为凶宅。传说最多的是一个女教师，是上吊自杀，被发现的时候白衣白裙，长发盖脸，死前一身白，死后变厉鬼。上吊的房间就是沈宇现在的宿舍。老爷们儿弄这身行头还配假发，隔三差五的在楼道里装神弄鬼的，你是不是心理变态啊你啊？我弄这身行头怎么了啊？什么叫变态啊？看问题别那么低级趣味。你这不是低级趣味是什么呀？你装神弄鬼的不就为了想吓跑我们独占这间宿舍吗？哎，你让大家说说是谁占着宿舍啊？想跟女朋友住单间啊？跟领导申请去呀？工作有五年了吧？把女朋友赶紧扶正了，不就有安居房了吗？跟我们这儿闹什么妖啊？我们可是有证。哎，你睡觉，睡觉，睡觉，睡觉。哎，别走！好好好，别走啊！哎哎，不，妞，回屋。爷，睡觉。睡觉。呸！
有钱了不起啊？这二百还你，这二百拿去干洗衣服。何必呢？混蛋！何必像个刺猬一样呢？本宫天生就这么牛气，怎么着吧？小姑，小姑，啊，你是不是喜欢那家伙？就那边。大家，以茶代教吧。来，我观察到了，就你到这这会儿功夫，你秒了他六次眼，你还故作风情的撩头发，下意识的挺挺胸。是不是喝糊涂了？错了，今天说成不好。那你也错了，是那人喜欢我。屁！你得罪过他，所以留下深刻的印象。哎，你俩有点无聊啊。我敢跟你们两个打赌，是他喜欢我。知道为什么吗？你刚才说的没错，我的确是偷瞄了他，但那纯粹就是观察，因为我早就知道了，他在跟他对面那个女人聊天的时候，时不时他的眼神就会投放到我身上。证明你看啊，他们呢是一男一女，通常在这种情况下，男方绝对不会主动像别的女人一样变化号码，但是我就可以让他做出这种不要脸的事情。顾小薇，你给我听好了，那个客人以后要再也不来的话，我找你算账。放心吧，不打不相识，我保证他以后天天在你这儿起腻。放心吧，朱总，这只是你前妻请的私家侦探，不算什么危险人物，派出所会处理的。总觉得有个人影在背后跟着我，又不知道干嘛，弄得我提心吊胆。谢谢你。不客气。
酒泼我脸上一句对不起都没有，活该。对不起。晚了，你弄花了我的妆，弄脏了我的衣服，你看见没有？染色了，洗都洗不掉的。如果你不觉得被冒犯的话，我可以赔你钱。你除了钱还有什么？我就那么不被重视吗？啊！你当众泼我酒，害我赌输了，赖都赖不掉，我很没有面子的。什么赌输了？我算了，跟你讲你也不会明白的。再见。你怎么了？你的车是铁打的呀？车全是铁打的。还好你是陈道金，没伤到骨头。你说的是人话吗？很不错。有事儿没事儿？多听几句赞美的话没坏处。那个，我得跟你解释一下，那个男人是我前妻派来跟踪我的。当时那杯酒呢是要泼向他的，结果正巧的走到中间。抱歉啊。我年轻的时候也野心勃勃，觉得为了事业牺牲什么都不为过，包括爱情，所以就托人找了个有钱人的女儿。现在回过头来看，没有爱情的婚姻真的很惨。关我屁事。前年我从北京过来开厂，事实分居满两年就无伤大雅的离婚了。别这么看着我，工厂是前妻家里头的，离婚了她也想控制我。干嘛跟我说这些？你跟我年轻时候很像，浑身长刺儿，我一直弄不明白究竟是为什么。后来我懂了，就是缺爱，没有感情就没有温暖，没有温暖就会故作强悍，所以趁着年轻别混别跳也别嘴刁，看着有感觉的就赶紧去恋爱，不管结果成不成。这是一个过来人的忠告。去你大爷！1390，切，弄得跟贴心人似的。切，倚老卖老算什么玩意儿？你要真那么懂事的话，昨天晚上就应该先把我送回酒吧，当众献花赔罪，然后再包了全场的单，害我那么没有面子。一锅汤就想把我糊弄了，烧烤呢？
几百里长途过来怀旧。别提了，她这一怀孕吧，嘴就特别馋，吃遍了全云锦，她就想到这儿了。舍不得呀？不敢不敢，随便吃，来来来来来，随便吃。啊，怎么发现的呀？大姨妈老不来，想想就是了呗。那也会有别的原因啊，你怎么就能确定哦？那阵子吧，胃里老是堵得慌，还时不时的想吐。他姐有经验，说这是妊娠初期反应，我们就去医院检查了。沈宇，哎，哪位是沈宇啊？你的尿检结果出来了啊。小薇，沈宇，老朱，肇事司机，把我的手弄伤了，带我来复查。哦，你们是朋友，那你们聊，我正好有点事想跟你聊一聊，不好意思啊。咱俩不应该相忘于江湖了吗？哎呀，都世界末日了。该包含包含，该拥抱拥抱，该和好和好，不要再相互捅刀子，我们都没时间啦。你问这干什么呀？没啊，就是我有一个同事怀孕了，她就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所以我就帮她问一问。生完孩子之后，怎么样才能跟你一样保持的身材那么完美啊？那是天生的，父母给的。那总有什么秘诀吧？我那同事特别惶恐，因为他听说皮肤会松，对吗？你让他不要惶恐，其实首先呢，不要听老人瞎说，没结没垢的吃个没完。其实自己和胎儿的营养不是看你吃了多少，而是要看你吃了对不对，你知道吗？最重要的就是要吃富含胶质还有微量元素的食品。关键是怎么样才能让皮肤不松啊？谁都松，生完孩子没有不松的。但是最重要的其实是产后恢复，这一项真的很关键。我告诉你一个小秘诀，就是每天拿那个芦荟榨汁，然后在肚皮上面涂上，轻轻的按摩，这个样子的话效果特别好，慢慢的呢也就不松了啊。沈宇，是你自己怀孕了吧？你有意思没意思呀？这有什么呀，绕这么大一圈子啊。其实就是没准备好，我先去趟洗手间，最近一直尿频，你待一会儿啊。有必要这么炫耀吗？无聊。老朱，我现在在G5咖啡馆，麻烦你温柔体贴的过来接我一趟，咱们两个之前的恩怨一笔勾销。你工作那么忙，干嘛还要专门跑来接我一趟？沈宇又不是什么外人，我们两个聊完天各自打车回去就是了。不是我说你啊，老朱，你挺大一老板，没事就溜出来找我，让手底下的人看见了不好。我知道你是体贴我，可是很多方面那是没必要的。要是耽误了什么大事儿，那我不就成了红颜祸水了？我错了，下次改啊。小薇，你说他是肇事司机吗？车祸起源。
吧。谢谢你帮我打了个平手，这样不会觉得无聊吗？打这种仗女人从来都不知疲倦。上车吧。老朱，我想去你家。这是我租的一公寓，离公司近，中午回来可以睡个小觉。我不大敢请女孩去我家。说实话，你是不是喜欢我？我们差了一个时代呢。你说的，遇到有感觉的就赶快恋爱，甭管结果成不成。小薇，我们做饭吃好吧？你饿不饿？不好意思，我还在战争的情境里。变了呀，你以前从来不吃关节的。鸡脚富含胶质，要多吃。是不是呀？嗯。没习惯。嗯，等等等等，你还没问我为什么搞得跟过节一样呢，开始问吧。我知道你。肯定是有事儿求我。说。我怀了爷的孩子。别逗我。没逗你啊。嗯，等会儿啊。嗯。去医院检查过了，阳性。怎么了？高兴傻了？妞。嗯。我们两个加起来，一个月都不到3000块钱。什么意思？现在要孩子。辛苦。你不想要这孩子是吗？我没别的意思，我只是觉得你顶着父母的压力，但我却不能够给你办一场风风光光的婚礼啊。
徐杰跟叶霞都可以一风一俗，一切从简了，咱们为什么不行啊？徐杰跟我的情况不一样，徐杰是公务员，我只是一个杂志社的临时聘用人员。你就告诉我，你这孩子要还是不要，不就完了吗？我说实话了，我想要。哎呀，好开心啊！小雨，别哭啊！怎么了？哎，小雨，你别哭，你慢慢说。妈，我知道你们知道以后肯定想打死我。怎么了？我一不小心就怀孕了。啊，怀孕了？这个怀孕呢是早了点，不过呢早晚的事儿是吧？啊，对。什么屁话！你听我说啊，小雨，该来的呀挡不住，是不是？哎，这个既然有了呢就要，是吧？爸，那我挂了啊。哎，老婆你好聪明啊。不，涨工资啥的我不敢要求，我就想您能不能给我一个正式职工的编制啊？我知道有点困难，您就当你帮我个忙呗，还要看情况呀。洗完手，咱们就开饭。轻轻的。哦，什么事啊？我们能不能说呀你啊？我们能不能把孩子？不会是让我把孩子做掉吧？我刚跟爸说。你跟你爸说干嘛呀？怀孕这么大事，当然要跟爸说了。那你总得先跟我商量吧。你跟个蔫炮似的，我跟你商量什么呀？得先让我想办法，你这不是给我裹乱吗？浩宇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不想要这孩子是吧？我帮你摆平我爸，你还骂我，你有没有良心啊你？浩宇，你什么意思啊你？
你说话呀！说话！你说话！你说话！你说话！美林，你对我下黑手，我掐死你！小子，掐死你！放手！敢下黑手，我自己念。啊！曾经是陪你一起到，就算是别人走开，我都不想拥抱。感情的风暴，谁又能预料？你把我弄坏了，我却深深陷入情感的牢。说什么来生有约，我们还会遇到。对不起，我只想拥有你现在的每分每秒。对不起，梦温暖眼角，爱却已退潮。别走，过往的誓言早已随风远飘，曾经以为天荒地老，为何结局再艰难逃？是我把爱想。